洗衣机选不对，全部都白费，而且它是属于家中必备，你可千万不要交那个智商税。今天我一条视频，我教会你如何选择洗衣机。咱们呢，在选择洗衣机的时候呢，第一步，你让商家呢一定要把后盖给打开，只有打开后盖之后，才能选择好洗衣机。你比如说像这个洗衣机，尽量不要去选，我们称之为叫皮带电机，也叫大轮套小轮。实际上这个东西是洗衣机的电机，它转12圈，通过这根皮带带动内筒转一圈，时间长了呢，它就会产生什么呢？噪音。因为呢，皮带呢在工作的过程中有摩擦，有摩擦就有噪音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根皮带越用越松，高速运转的过程中，皮带呢会上下来回扇，带着整个内筒来回晃，而且它还丢钻。所以像这种皮带能不选咱就不选。你看这台洗衣机打开后盖之后，它是不是就没有皮带？没有皮带它就没有摩擦，后期呢没有噪音，而且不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。我们称之为叫直驱的这么一台电机。由于它是直接驱动，电机转一圈，内筒带的转一圈，它就不掉钻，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。但是呢，第二步，你现在出去买洗衣都叫直驱了，这个直驱那个直驱，你看这个是不是也是直驱？那这个圆圆的叫什么呢？叫转子。转子呢使的是塑料的，但是你看这个呢使的是金属的。塑料它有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这个呢是在电机上我们称之为叫转子。你转子如果说要是搁塑料的情况下，你时间长了，电机呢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它会产生高温。这一产生高温的情况下，它极其的就容易着火，那是不是就特别的危险？同时呢，这个塑料呢时间长了呢，就算它不着，它呢也会发生变化。你比如说用个3、5年，它就发脆了，过性了，它就断了。第三，它的扭矩给的也没有那么大，洗衣服的过程当中它轮不起来。你像这个金属转子，它怕高温吗？不怕，而且扭矩给的是不是也大，极其的稳定，这就是一台好的洗衣机。所以呢，洗衣机呢就是一个外壳，里面一个电机套了一个内筒，就是这么一个工作原理。所以呢，你把电机整明白了就可以了。电机要选择直驱的，并且呢，转子呢要选择金属转子。第三步，你看看这个内筒，内筒也非常关键。你看这儿啊，这个叫什么呢？叫提升筋。这个提升筋呢，它就特别的短，而且特别的矮。你看这台洗衣机，它整个内筒的提升筋呢，它就长出一块，而且特别高，形成扭曲状态。那这个提升力呢，就要比刚才那个要好很多。同时内筒呢也是非常关键，这个全部都是规则的小方块，它的摩擦力呢就没有那么好。你像这台洗衣机，它整个的内筒呢是大圆小圆，大的高，小圆低，整个内筒的摩擦力好。这样的情况下呢，金属直驱电机，提升筋长，提升筋高，内筒的摩擦力好，一气呵成，洗衣服的过程当中它就能抡起来，形成强有力的摔打力。通过这个知识点，你会发现，你像塑料电机，提升筋短，提升筋矮，内筒摩擦力不好的洗衣机，衣服在里面就直雇佣，看见没？根本就没形成强有力的摔打力。那你再看这台洗衣机，金属直驱电机，提升筋长，提升筋高，内筒的摩擦力好，一气呵成，衣服在里面呢就会形成强有力的摔打力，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。三，洗衣机呢要看桶的深度。你像这台洗衣机，它的桶的深度只有33公分，而这台洗衣机它的桶深呢竟然能达到一个36公分。买大不买小，想要买大容量的洗衣机，你内筒稍微深一点，两台洗衣机同时洗一堆衣服，你剩最后那么1、2件，它就怼不进去了，费水费电浪费时间。那你桶稍微深一点，是不是一起就能洗了？这个呢是非常关键。好，第四个，你选洗衣机的时候呢，一定要问清楚啊，减震。如果说减震配置要是不行的情况下，你这台洗衣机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它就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。怎么看呢？把洗衣机放倒，你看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减震器。你看这一边是不是只有一根？这一边是不是也有一根？整个的洗衣机是不是有2根减震器？好，你再看这台洗衣机，这台洗衣机呢它又不一样了。咱们买的洗衣机基本上都是10公斤的，每个洗衣机的减震它都不一样。来看这儿来，这上面蓝色的是不是有一根？下面是不是也有一根？是不是？你看上面这是不是有一根？下面是不是没有了？这台洗衣机呢是3根减震器。来，再看一台洗衣机，你比如说像这一台，
这台洗衣机又不一样了，看见没？上面一根，下面一根，这边一根，这边一根，一共是有4根减震器。也就是说，咱们今天买的洗衣机有2根、有3根、有4根的，买4根的，因为目前来讲，洗衣机减震配置最高的就是4根。咱们呢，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洗衣机呢4根减震器拉到那头，它就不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。这样的情况下，洗衣机它就非常稳定，不会产生噪音。第5，选洗衣机的时候呢，把屏幕打开，你去找这个转数，你看看这个洗衣机的转数是最高是多少转？你像这台洗衣机最高的转数只有1000转。好的洗衣机是属于什么呢？像这个，它的转数呢可以达到一个1400转，1400转呢它就是高配的。在洗衣服的过程当中，衣服呢甩干是非常干的，而且呢它在运转的过程当中能形成有效的摔打力，低于1400转的尽量不要选。同时呢还要看后面，因为呢咱们这台洗衣机呢是属于大家电，大家电的情况下它是220伏的。把后盖打开之后，你看这个位置，它多出一根线来，零线火箭接地线，但是它有第4根线。这根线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在那头给你上了一根接地线。我们平时在拿取衣服或中途添衣的时候，有可能会发生触电。有这么一根地线的情况下，那头你在拿取衣服的时候呢，就不会发生触电。不是说所有的洗衣机都有，你比如说像这台洗衣机，看见没？它就没有那根地线，包括这根皮带它也没有这个地线。好多的一些洗衣机呢，孔给你留出来了，但是线就没给你上，那这不就是减配的一台洗衣机吗？同时呢，咱们呢第6个了，选洗衣机的时候呢，尽量要带有一个烘干功能，因为这个烘干功能，说句实在话，很多人都说这个烘干功能不好，但是我偶尔烘一下的，我是不是就能用上了？同时呢，带有烘干就有这个空气洗。你没有烘干就没有空气洗，空气洗所谓的就是干洗。比如说像我们东北天气已经很冷了，穿的羽绒服很干净，但是呢身上可能会有点味道，我扔进去之后我干洗一下子，是不是味道就没有了？所以呢，买洗衣机的时候，如果说带烘干和不带烘干，它俩之间没差多少钱，那你就选择一个带烘干的，多一个功能，我们平时在用的时候呢是非常的舒服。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。同时呢，咱们还要看一看软件呢，上面是有个温度键，就是你买一个带有温度的，你比如说20、30、40、60，最高温度可以95度洗。我们东北呢，冬天呢天气是比较冷，进来的水呢也是特别的凉。你往里面投放洗衣粉、洗衣液，你会发现洗衣粉、洗衣液都没化，那衣服能洗干净吗？那这个时候我是不是可以给一个温度，让洗衣粉、洗衣液化掉之后，我们再洗衣服？这样的情况下，是不是衣服能洗得更干净点？同时呢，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呢是带有一个智能投放盒。说句实在话，我平时在用洗衣机的时候，我根本就不会用它，我还是习惯这么去手动，所以带与不带都可以。但是呢，这里面有一个小膜盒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。像我们东北这个水比较硬，有水垢水碱，洗完的白色衬衫容易发黄，甚至晾干之后拿下来都是非常硬。有这个膜盒，当水经过膜盒的时候，会进行一个软化水，洗完的衣服呢，它就不会硬。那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。以上的知识点，如果说你记住了，希望大家都能选择一台好用洗衣机。